今天祝大家好，欢迎收看福气来咧，我系李荣。又看到李荣书红那咧一本嘅书，名按到儿子嘅安气象。大家还记得呢个儿子系嘛啥么？冇错，是系呢个儿童作家亲属儿先生呢福气来咧嘅好朋友就会来咯。韩国嘅每个儿子就会带来马介故事，韩国马介神奇嘅通版咯。所以呢下呢是家家都分享呢嘅每个节目地都绕墙度嘅来宾，是呢个儿童作家亲属儿先生欢迎。大家好，又见面了哈。请欢喜今日有一本新的书，带来本大家看。啲摆读请到当好搞嘅东西哦。欢迎先生，今天嘅非常介好两本书，因为看到介世界是想起呢跳摆细细世界搞了，系今天到18种嘅玩具，弟弟摆读。其实细世界吼真好搞啦，唔止了18种，今天唔止了18种，写两本书之前啊，就到该摆跳摆搞嘅东西，全部整理起来，搬出来。我想哦，全部会写就本拍写唔睇啦，写唔睇，还有第2版、第3版要即将要，希望所以是对第摆都套到18种写出来本大家。不过呢挑选就讲到呢个儿子欣赏是呢福气类个好朋友，其实今年欣赏咪就300类到呢福气类，冲下来，好多个作品，像植物研究所，还有爱的奇妙兽医院，还有兔子阿姨这些作品，对，非常多。老师真的出版量非常的大。两多年请引进啊。嘿啦，请引进加数十冲嘞。韩国其实两本儿子系列的，在2016年嘅时节，其实是有来过一节目地图，该用是分享嘅系儿子嘅。家里的对家里的吃饭的餐桌，对，该礼拜该儿子其实到呢个观众朋友分享一下，儿子其实是系素怡老师本人系冇，因为名按到亲属儿，我看你客家人很少嘛，阿姨跟姨从音发音係鼻音嘛，係冇人方便冇人顺，所以我看很爱小名是很阿妮，变成妮的。变成舌尖了，阿妮，所以爱写妮子，妮子其实很爱这个。其实就是部分嘅生活经验系用到俩地陪读，就是老师自己的生活经验放进来，对不对？细细细节来事情，上该汉语本按到妮子不开出版作，妮子家的餐桌，该系写好吃的东西，哇，客家美食，看了也非常的吸引人，我该流口水哈。该写的东西写出来啊，起到回响还不错，大家起到又好吃的又好看的啊，也系写当到呢客家庄嘅引进。唔讲呢栋好去写睇世界，用为如常嘅写日本搞嘅咯。是些亲来是就亲好搞咩？是的，写睇咧时候，你下还有嘛个事情做得老大家分享哈，啊介绍呢客家庄嘅生活，啊引进那个是我们想还当到好搞嘅东西哈，所以开始是设计了本按照妮子的玩具箱。谈讲系每日而家机会看到入社会公安啲陪读搞泡泡，喷个肥皂泡对吧？弟弟中细些就按个经验嘛。我上个咧分享一下，其实我知道我有老灵魂，看呢两本书18种啲陪读，我有教过嘅，冇教过嘅，真厉害哦！赞中听听，真意所以感谢爸爸妈妈，本来按到机会教，按用应该玩具是，嘿，其实。玩具那种泡泡，我没有做过，不过没有老师那种用水晶肥皂做。我们用豆的呢哈，小泡泡哎哈，该是水嘛，浆水，洗晒嘛浆水，一只通光的种嘞，好像是按落，是就泡泡出来的。开下冇吸管，你睇爱用乜嘅东西喷？
唔对诶，唔对哈，无管。无管咪做得无管中间没空哎哈，两边一头剪贴，两头又剪贴，是这样嘿，是沾一点出来，是从因吸管容易喷出来啊。哦，该下时候搞诶吹泡泡是嘿，一个按柯南诶，是嘿，用因搞改，嘿，就这机会看到哇，你下时候真幸福哈，给那个该泡泡。喷出来做的按台张啊，一串然来哈，啊容易看到哎呦啊，真好搞呢哈，就是想到讲哎，我细细时间咪就搞吹泡泡哎，哦，所以确实是想哎，你下来介绍头白阿爸阿妹，莫是阿公阿婆，细细时间搞的东西哈，啊，没想到丽蓉这么年轻的小女孩，然后全部就搞的。台介绍是冇强容，冇强容啊！韩国其实头白应美是让爸爸妈妈去。铁扇嘅时节，该用是台扇布，应该是都。台扇布，嘿，该片就点么会变泡泡。哎，你该说我是动唔好拍扇，唔好铁扇，唔够动好去该搞泡泡。所以其实係上去搞的是嘿，真嘅係容易。韓國其實呢一本數地背圖啊，唔但淨會看到冇強容嘅灣區韓國故事，最每先生喺度用安容易教台甲樣板來做了解毽子或各種玩具。其實哈是當新聞嗰度編輯小姐，每是年輕的大女孩，他們起頭講哦老師真好搞誒哈。啊，來，你來介紹用扮演做，啊，兩下就買個東西做得強下來做兩個玩具。我知道其實真好嘅一點是，兩個東西啊，你頭先講過，可能爸爸媽媽、阿公阿婆就搞過，啊，我兩下老細我強下，你來重新再個做出來，強下來搞。一方面係創作力嘅展現嘛，哈，唔係講所有玩具一定來去我本賣轉來，啊，自家來做未做得，啊，個過程其實我知道係當好誒，親子之間相處係方式啦，我知道安yên真好。其實是係線上講解，看呢一本書嘅細節為本，你面到挑白細細細節搞解玩具，韓國其實你一下當應該玩具係啲路行啊，冇是點樣啲會都賣㗎，其實都冇人情味，好冇創意啊，冇創意，其實你細細細節啲路行青菜嘛個殺菇咪做得搞啊，像喺搓棒一樣咪做得搞，係真嘅，韓國線上兩擺除了個作品嘅細節，提一張重新來做解是係潮點咯，正經又做一張毽子出來，是係兩唔係兩張啦，我們係好照咧嚇，係，其實佢長絲棒啊哈，來時嘅是係兩種嘅啦，你講起按到紫花做醬草，係，佢可以花係紫色啊，佢花做得棒下來傳個花環呢，哦，花圈也可以。可是哈，你時候去到好高哈，彈音琴哪有兩種來做？用袂，要吹上一台片，當然你種吹是你總唔得是棒蛋糕哦，你下袂個紙係冇棒起來哈，叫佢長個發。可是你時候當好啊，係啊，你都好搞啊，做得拔河出來。愛真緊就搞過，我搞你感動性朋友，你一定要就搞過麼？你細細啲啲路紅是為那兩支，韓國。它會撈幾個根拔掉，對不對？啊，試出來啊，這好，強嗎？有，真緊都強走的。我現在就要來跟老師比賽拔河。你節目地圖搞本台價款。係啊，兩種誒。做薑草其實，佢係就三片葉子，佢係就4片來講哈，是大家講誒幸運草，走，每種的按用音比係冇幸運草也可以。其實金陽班按到幸運草是一般來說是三片葉子嘛，東南的就第4片，4片葉子其實哦，你走的發現到4片葉子還是很幸運，代表你很幸運，對，所以按到幸運草。好，所以你下你我用紫花做醬草來 PK， 看兩沙看馬沙，好緊張哦，很緊張。好，來，好來，1、2、1。我輸了，薑是老的啦，你好年輕，搞下球啦，喊下強啦，冇錯，其實這係節目地圖，讓大家分享一種嘅灣區，讓大家
回忆起当对，真的是小小的时候，其实某份写下来，而写下门，其实大家都烘高，你像你下老爸爸妈妈讲没做对啊，没动身体。其实本来今日也想来踢毽子哎，冇办法，经常喊体片走布鞋来搞踢毽子。不过你节目地图冇办法，改天再邀请老师。我记得观众朋友这个转移哈，走在行的毽子，这个来踢。线上大家让大家分享用伴走专用改。其实你当到哈，从头先你用4号啊，4起来哈，好，开始一张一张叠起来，然后我们是叠2片，然后踏刷个让偷起来，你是会从一张彩球啊，它已经干掉的，不过还是可以。没走在踢啊，对，其实让抛一抛有没有？还是可以当做毽子使用。其实轻简单啊，是从4号哈，2片半哈，两把。偷起来是走对。韩国其实前个系咩系伫细细节个动宠绕介只认同，即唔爱专心问爱妈妈喊体片讲哦，佢系过小姐个腿个体质苗，佢很骄傲。我想说，很厉害啊！你下想唔到该整个就嘛该好。我其实哈，你系安尼写我搞啊，他真紧该种的毽子哈，系盖帽，就话安尼盖下乌卡一个学个盖阿爸，嘛系一个吃了是嘛哈，我盖下系吃到盖公鸡的时间，一定来剩。而家水浆哎，个冬季呗嘿，感冒。其實哈，就個收雞毛羽毛哎，個阿伯為了收，啊是剩到去兩三支哈，好漿哎，留起來。嘿，我們我媽媽教我哋做，真緊做個雞毛毽子啊，係種布啊，好重點哈，係嗰種誒個。瓶盖啊，对吧？好，吹边边，很随机的，对，是你生发当购很就买个东西，其实走来拿出来做玩具，该走出来的鸡毛毽子没请酱哦，没请酱，其实唐先生因讲，非常介欢喜，韩国其实韩有动到动好高，韩有动到生发做在做新界，一定介玩具，韩做在老大家分享，所以大家先聊一下，等下再讲转来。今日非常欢喜，就在绕场到青树儿先生来到节目里度分享佢最新嘅作品《你自介玩吉祥》，韩国安尼挑选单强听分享。哎，你该剪呢？是准备讲一整个段落了。刚才就是狗章18种就可以做18集了，信上。其实还有看到第8度有一个我非常回忆的东西，就是纸娃娃，真应该搞到够重长条体的。真紧啊！真紧，因为你挑白流川，你要改纸娃娃是挺会秀好，那个不用墨镜在跳。嘿，基本用慢，基本转到轻易嘿，加我想哈，冇係嚴重啊！可是可能係睇因吼，係上嚟教識我講，我們自家搞嘅東西一定來修好，啊是上為就用呢個方式來教識我講，其實也是一種傳說啦。我講我吃到紙娃娃，你下撈挑白是真緊差錢多哈，我挑選就唐講買，你下日本講幾多錢啊？日本你底下總介，它已經變成懷舊的店裡面長賣的都介，日本從呢80 Q 到200 Q 度入誒。挑白係咩是？挑白我哋做賣到，一下開始吼，我哋係一家飯咧。哦，一家飯。哦，我知道我一街下窮班嘅同學啊，然後就將女生親外發，你發出來哦，很漂亮哦，啊，然後發好咧，其實話一沙。同好一沙一扎哈，啊，這個愛都是開始來到兩個都紙娃娃設計衣服。晚上。我知道安因好誒，比較好的一點是講，又發揮我自己嘅創意，我來設計，唔係像溜到賣片來哈，啊，佢三通做好咧，你是做上去，啊，晚上上面去，我做咧，我自己來設計啊，迄部分我都搞請求咧哈，長要同學講，點樣就好賣，家下賣誒唔係貴本啊，係一種一種啊，原來。是 Q 是做得賣得到咧。街下簽吼，青苔。你 Q 做得賣嘛個東西，欣賞來。我知道街下，從來都是的，你是來麵啊，是點樣是麵哈？可能選陽春麵吧，然後就兩碟泡泡嘅豬肉，好，安尼一碗麵，我吃到我細細之間吼，差不多
2个半是1万，2个半是多。该下就1块钱，5角，还有2毛钱的，你有看过？还有一角的，1角、2角、5角。所以你是完面的，它可能是2角半。哦，紧讲爱年龄精彩。冇，这是老师还是有童心放在这本书地本读。韩国其实没走在看到，哎，你挑白谁世界搞改那个玩具娃娃、纸娃娃，它的关键就在旁边，还有那个长长的，对不对？长长的东西。就是那个衣服啊，可能领子这里、肩膀这里、腰这里，它有一个小小的纸条的那个长方形。你若去做衫时的时候，扎起来，扎起来，其实做在做。该行他们的那个丽容体的嘛哈，还有皮包还有雨伞对吧？很多配件、项链、美剧，还有膜。公都是也不小心透露，我小时候有玩过这个玩具。其实真正啦，我知道最重要的是肌肉动作机会，不然你这个是偶尔发挥机的创造力、想象力，自己去搭配这样子的玩具。我是2点最重要。不过像你下买青豆昂的玩具，可是你系买偏来买青豆昂是操作起来好简单的，可是又对我可惜啦。你可以是系本小孩子一睇搞一睇动脑筋，我觉得好有意思。冇错，其实两本书啊，上摆个儿子系，你分享事物个故事，两摆其实教你来动到个朋友，还有动到家人，更多哥哥的互动，对不对？其实他上一本书啊，是盘中嘛哈，所以出现的人物大部分系我看人，阿公阿婆、爸爸妈妈啦，哥哥其实没有啦哈，不过就是大部分系家人嘛哈，唯一个是盘中。两摆玩具箱来讲啊，是增加动到小朋友，我看邻居的小朋友，学校对本读的同班同学呀，都好多时偶尔来共下搞咧哈。不过共人啊，还是谈人情啊，可能其实勉强该本讲的是家人之间的亲情，两摆讲的是朋友之间的友情但是每程度像阿公啊、阿叔啊、哥哥啊，讲爱都共下做玩具，程度上阿哥讲爱做，该嘛该材料做电脑啊，也咪都正还个通工啊对吧？做得铁通工，咪得做踩高跷，程度咪系哥哥，冇是阿叔，我阿叔，我程度加阿叔，我的最细阿叔哈，让我哥哥的年纪嘛情相近，阿叔我咪会讲爱都做该买竹蜻蜓啊，该都其实细时间我看大家庭啊，我其实很幸福。所以其实阿叔韩国哥哥嘅角色系真紧，有真紧有，我看像我讲我爸爸就6兄弟嘛，所以我就5个叔叔，我爸爸最大，还有3只姑姑，所以韩国像阿公啊，因为根本因为拍进过对吧？弹弓啊，有啲未读未有写到。所以其实阿公阿婆咪有到教我到某个东西做在哪里搞，不过记得好无限啊，唔会像哥哥嗰啲吼，后尾让我到强下搞。谈因此知道按到谁做唔睇咧，喊让人强下搞。系真紧，韩国你地未读未做得看到，其实我细时节会冲上来入一只台哥哥教我用班教我去，地未读未入讲到台你12岁嘅哥哥系冇？我哥哥谈我12岁，弟弟未读未入教你。搞动到改弯去，弟弟本。其实应该都差动动呢。差动动哈，唔同我国小时节其实初中是毕业了，去出去走退路嘞，所以创下未讲冇都无卡创下相处，可是基情相爱都俩都妹妹。转来是创下位，卖东西转来，本来就是了。像该餐桌地位读美就讲去卖东西转来，做青豆玩具啊，然后都强下搞。真紧刚刚老师们又特别剃头、材料改电弄系冇？我真紧冇谈过咧，仲改电弄嘅。其实，你种材料哈，对，你其实讲。我想不止客家人啊，所有的妈妈可能该年代的妈妈哈，可能穷人不可以玩食物，对，会冻结的。可是该下材料自家种然后小欧嘛就请藤条哈，去放材料，去洗材料，是像你不然你要卡电弄嘛哈，肯定是到基本嘅表现真怪然后你去头一张。水台嘅，其实该材料电脑嘛，真正是，你啲袂读诶材料哈，
灌出了干肉啊，其实还系做得你。这是客家人的客家精神，还系做得是啦。下来煮汤，我是你做该种的菜包的馅料哈啊。哦呀，係該除條該合盤嚟批啦，你係長盤該特別如果肉溜長度哈，該蠟燭嘅光是透不出來，該是唔像電腦嘛，所以你係刮到泡泡嘅，春日青皮啊，除條太早嘅除條後邊咩就將蒼蒼嘅梅啦哈，是。该是款该为梅样款，系款梅该甜哦。你可能会倒转来，嘿，然后伊面前垂头的为说是，就将爱起头哥哥系用一只小铁钉落去哈，伊是做咧插蜡烛啊。难道系安样？嘿，个梅倒个咧是，可是哈，你俩下上去了，按因款食材嘛，莫可款清球啦，是起到生气啦，嘿，是起到清生气安尼啦。不过俺咪学下来咧，所以礼拜做得奇怪呢。嘿，可能你。嘅介是即是會看到眼天然電腦，跌咗多架街路行，哎呀面料，嘿，冇錯。咁個其實線上挑擺大北部介是即係係入住圈食朋友，通勤會去煙燒啲介是啲第三檔，嘿，正月版哈，正月版，我都唔係北部唔係15，我係14，農曆14，係14，該。前陣子哈，我哋會食嘅菜包，我就都會說按到豬籠擺嘅，我哋食菜包，啊菜包包好咧啊，通常會用到嘅豬肉絲嘛，豬肉啦哈，可是嘅暗部啊，是不是暗部啊？苗人打假，實在，嘿，我菜包最好是全部愛去那款，基本都就中間都蠻好食咯，9、12點那種才是，不過可是嘅暗部頭哈，是會卡電咯，好解就的貴圈啊，貴圈食哦，好睇嘅。是為土好食哈，我哋小蘭山，我苗北後邊個小蘭山，我哋是為上去，啊，個暗部石頭嘛，好暗哈，大家是卡電咯，會拍死咯，我知道我拍嘛該咯，拍我是拍，我上班我很記得我該行拍嘛嘅，拍一架飛機。一個衝衝啊，然後咧，好咧下邊一隻就國字一隻士啊，從因飛機咯，該山下係睇見水看，哦，該都該見水哦，弟下邊吞氣拍嘛該係拍，前陣子，你係叫我去到去年還是前年哦，就看到北部嘛就辦兩種嘅活動，我時候好食嘅時候是卡燈籠，好睇嘅會卡溜功夫，係。其實是係借由安用改同玩來回憶起我們那個時候不同的節日、年節的氣氛。其實你下未動手應點解做咧？唔過還有喊下到神奇嘅故事，喊個內容，就得讓大家分享，大家聊一下，等下再講轉來。绕牆到兒子線上寫了本書嘅兒子來到呢個節目地圖分享兒子嘅新作品，線上已經講唔得，講到好講咧，請到好搞嘅東西啊，請到好搞嘅東西。韓國其實呢條線咪就分享到當到呢作當嘅作品，韓國作當嘅案件係冇。韓國其實呢本書啲報道出體就看到線上搞動到嘅案件之外，我知道了上本書冇強容嘅回數是係家人。動到嘅音符，韓國角色人物更加鮮明了。是，線上想要穿搭嘅係唔係每一個人其實他都有他的優點或優勢。係啊，知道上一本書講係福家人，啊兩本書開始就小朋友落來，我同學落來，其實啲咪都係咁啲呢種就印象咯，是我教小朋友按到小麥，唔驚傻，佢嘅功課其實先至冇講當好啦，可是佢真強哦，佢自家煮盤啊、煮菜啊，真厲害。可是兩啲我未看唔到啊，同學看唔到啊。是該故事啲咪都是，就擺喺度強下出去搞，然後就讀到一條沙果。線上係唔係最驚嘅？哦，你兩個講乜嘅？你兩個講乜嘅？其他的蟑螂，我唔驚。講老鼠，老鼠，我未冇買驚。我過來嘅時候，可是山看到嘅時候，其實我嗰個同學小麥真厲害，OK，你們都不要動，你冇聽到，啊，結果去哈。
该杀的妹啊，压埋起来，讲时跳出去咧，或者叫人喺度讲啦，叫爱爸爸就教讲，你就做唔得起。速度不够快的话，可能就会被咬伤。对，错。所以两本书啲本读啊，会讲介绍到一啲爱小时候的同学，像你做拜啊，咩系一扎亲好的好朋友，啊，佢爸妹爱介转学，按创为督导一都有转学的同学，本来来去都会，本来同学去听家爸爸妈妈转学者走起来，佢爱转学概念，其实老佢嘅当宝贝做拜。讲，佢讲，我知道我哋你当中人我哋做拜嘅啦，你比我好会搞啦，所以。其實我介下嘛，拍攝到囡仔下來真緊啊！因為該從你係幾種寵擾，還有很寶貝，從你朋友之間除了聊，長為那除了本大家分享嘅東西。記得下其實佢做嘅代係先嚟為所啦，先嚟朋友講啊，可見嚇，記得我哋兩隻朋友啊，當做當寵擾啊。其實個開始咪拍攝到囡仔，我咪佢當堅持，佢講這樣。韓白你看到了做拜的，你是咪想到愛？韓講愛阿公咪做咧做戲來，本來你唔是聽解哈，我們是講好吧，直到佢留下來。不過唔係聊啦，你唔愛你下看到嘅時間是點解上係咩係跳？沒，你冇按，你係寶妹要找到做好戲來，你仲會搞嗎？唔會，現在就在搞。你也看看有沒搞？走低去聽，哎，掌聲鼓勵，歡迎欣賞。要五季啦，哈，阿記得要兩面嘛。啊，背面的哈，應該都會一開始是長篇韓國嘿，你看哦，首先，因為兩片是講好咧，全部係兩張係是為變過了啊，失敗了，是完愛咧，對，啊，全部強愛顏色出來咧啊，果乾了後，果乾係秀妹啊，秀妹哈，你看，今年唔知秀兩樣白哦。不好意思，長可能哈冇細時先還未搞咧，了是。唔過按用一變過咧，其實是動力係咧。秀妹時間水，嗱佢你看哈，嗱佢五季做到來哦。冇鬧佢，我總得啲啲是因為動難看。我頭先要提到麗蓉美就當為翻花神，翻花神嘿，沒錯，這裡就是老師立刻 cue 我就來翻花神了。老師，你還記得用伴走無？我其實哈翻花神冇記袂係，我是為嗰種嘅毛線啊，然後拉起來，我肯定橡皮筋誒，我就到同學親厲害。我現在就來示範一下，誰西街打遍天下，就是這三個星星，用個聲，有點緊張哈，有點緊張，還要在節目分享小啊，對，緊張星星，韓國不用貼了兩張，剪刀，等一下 NG 再一次哈，星星，嘿，好，那請長，嘿，一個星星，嘿，請長，是書包哦，書包，背包，韓國來送來剪刀，其實細時冇嘛個好聊。一條橡皮筋是搞到，線上地陪讀，還有寫到兩條橡皮筋，按用 no，愛緊緊就搞哈，就老媽媽，用按頭上去搞，我都按老人家搞嘅東西。愛小動神奇啊，韓國其實每日為了本書，成為了可能以後又誰有改時間沒成為分享了掉非常本土跟我們小時候就玩的這些東西。其實聊到玩具哈，我覺得不止any客家地區嘅時候搞啦，我覺得就都有閩南朋友啊，佢看到兩本書給我講，哎，我愛書哦，我小時候沒有搞過，所以兩本書啲本讀，我們愛搞個一隻沙包嘅啲本，又介紹到。也有一個閩南河洛嘅諺語，對不對？我冇按流利嘅台語，好，可是我介紹姐姐真緊，其實一條丟一條娘咯，哈，我是去到把它用嚟樹地本讀來意思講。雖然我你哋北部街係係客家莊，可是慢慢的哈就到閩南媳婦落來咧，從你下可能嘛又到新住閩南媳婦來咧。其實我去到不用分說你係哪位來你哪位來啊，大家強下就呢強人嘅玩具強下搞，強人嘅感情，強人來聊。
动。其实咪系让大家分享一种分享嘅概念，就是小朋友要把玩具跟大家去做分享。第部都其实我每日看到万花筒嘅影片，其实线上该用是成为存钱系么？用万花筒赚钱。其实哈，家人有没有想呢？万花筒现在妈妈出去旅行卖转来不爱搞哎，那是小孩子小气，是去到卖转来好按酱的东西哈，你一下看100本哎2角。2角挺少，我是5角，上会上万存钱系么？嘿，家下是用呢个想法。嘿，不过最尾喊系那本妈妈老耳讲，会老大家分享。系啊，佢讲你去隔壁看电视，叫人去收钱冇？没冇啊。好，妈妈就讲，总唔得，你系让人收钱，喊白卖玩具转来，我们是最巧巧的，好啦，不收了。我们仅进去都好心甘情愿一点是，家到男生穷人来看万花筒哈，我们去听家爸爸去善堂走水街转来是抱一大把那个百合花转来，讲你只是送给妈妈，为什么要送给我们？给买转来的玩具不爱到台家款啊，好，妈妈讲分享，然后我爱到小朋友们就感受到，给妹来分享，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后刚开始心甘情愿觉得紧紧总在收钱，真的拿到花，还有互动跟情感的交流。感情的交流，冇错。韩国第部都我每日看到动同理心嘅感受，有一张小朋友就是我们刚刚玩的橡皮筋，他也常常带到外婆家去玩，了解故事，欣赏得到分享也好。其实橡皮筋该下哈，对我哋来讲，其实也蛮少有的。啊，像头先你种一条是做得用搞当球，啊，我是2条，no 来搞。可是我哋搞嘅系嗰种串起来冲一条嘅橡皮筋，好，意思可能跳高啊嘛，所以该下哈，莫按到谁我讲，大家有一条清创的橡皮筋，所以了解小朋友哈，本来很爱同班同学，估计本会带橡皮筋来加假破了的，所以让他都强啊。那跟用半因为转假破了了喏，是因为爸爸妈妈吵架，所以应该都是会想，希望他爸爸妈妈继续吵，这样子，给橡皮筋是会对了解，应该就是做得搞。可是红英做唔得咧，可能心情上因情唔好，叫妈妈我哋迄阿姨阿妹诶，吼，没会去到，佢嘅心情没去到都唔好。本妹是叫爸爸就回娘家把老婆孩子图转移诶，我哋都没情欢喜啦。虽然搞摸橡皮筋好搞咧，可是可能记得很快乐，开心心的。其实咪系伫故事底部都做得学到同理心，还个分享了解来看。其实哈，主要讲来讲，玩具来讲样咩，其实。从老啊，系喊系讲人情，好，人老人之间感情的流动，是。嘿，其实根本伊仅仅听到咧，唐公信上。花这本书其实研究了非常多的玩具，光是玩具就有50几种。对啊，那然后也从里面淘18样品品。看很有兴趣，做读者系反映前后来讲，看做得是10个很有好笑。期待，不过俩片线上还有老你分享嘅是系竹蜻蜓，是不是美如动圣奇嘅故事？竹蜻蜓哈，竹蜻蜓是我上了下讲到竹蜻蜓，大家可能想到係小叮当。对，手稿改种。其实我都系用竹片啊，咪系用竹摆，可是哈又小的好冇人喷，中间还就被控，就结棍啊，no，佢真紧咪背起啦。可是我知道讲到蜻蜓哈，你容易啲你细细这客家话蜻蜓用咩？农你用过地蒙爱太世界长地，考试嘅世界长地，嘿。可能好都市地北读的时候，我比较冇机会读到可能嘛讲蜻蜓。我哋有时是按照农历，我哋还会念的是一个童谣诶。念的下系嘛？按照农历啊，蓬背。后背就念妹，动身体，韩国动就很有画面的那种感觉。那个蜻蜓停在那里嘛，飞一飞停在那里，那我们小孩子
好不好？偷偷的会过去念念每做起来。真紧动神奇，韩国两本书底背读，其实还有当多个故事。等等，大家去分享，希望线上紧出紧到，把50个有趣的50个玩具还能写出来。嘿，我们做节目非常感谢，嘿，希望感谢线上来到你个节目地图，希望你讲讲来，希望再见。未希望各位观众朋友个收看等等，听你个认同线上强下来做认同了。